时常有人问我为什么要养小鸟，其实我也不知道。大概是它小小的身体里藏着巨大的能量。它们不会扫兴，花钱买的玩具，它们会玩得非常开心，会让我觉得花的每一分钱都是值得的。会感知我情绪，在我难过的时候不会责备我为什么没做好，只是安静地贴着。带它们出去玩，不会抱怨起得太早或太晚，会激动地摇着尾巴，回应着飞向我。在每个寒冷的冬天，靠近怕冷的我，分享它40度体温。当我在做毫无意义的事情的时候，他们一点不会觉得是在浪费时间。在平平无奇的3餐4季里，我时常因为有了小鸟而感到幸福。它们不会说话，却在行动上表达。我是他们心里那个被需要被肯定、被理解的人。